高地乘客。欢迎收看《向上吧，少年》。三月里采花香，风儿正忙蝶飞扬，溪流淌一片黄。老师你可以教我怎么唱歌，徐老师你可以教我怎么样。你们山人乐队长得好呢还是俊林长得好？应该是俊林吧。那跟高晓松老师比呢？高晓松老师的三个优点，这句话千万不要剪啊。现代舞这种作为一种舶来品，这样去跟美国竞争的话，我们真的有那么大的优势吗？提起钢琴的时候，我们会想到中国吗？到底什么样的人可以代表中国来出战？你就直接说这一段吧。这不是我们的任务，这是您的任务，我在提醒您的失职。就说他们就好，有那么难吗？某力啊，欢迎大家来到由湖南卫视和搜狐视频联合为您共同打造的中国少年成长秀《向上吧，少年》。感谢我们的冠名商凉茶领导者加多宝。我们的目标是组建中国少年七人梦之队，迎接来自日、韩、美三国少年的挑战。我们的口号是：鼓励我为中国。
经过四周的比赛，我们的中国少年七人梦之队已经形成了首发阵容，接下来将迎接什么样的挑战？他们在首发阵容里面又绝对安全吗？他们不仅今天要面临我们明星陪练赛，注意排名最靠后的可能会进入替补席哦，而且他们还要在迎接下周的台湾少年踢馆战。到底哪些选手能够经过两周的艰苦磨砺，最后走到韩国少年面前一决高下呢？让我们拭目以待。今天的陪练赛真是星光熠熠，我们的七组少年将分别与一位明星进行搭档演出，进行车轮战，胜负将由我们现场的400位观众来评定。欢迎大家，欢迎你们。我们400人的观众团拥有投票权，但是如果教练团对我们400人90后观众团的票数结果并不满意的话呢，他们可以联名提出反对，一票否决，瞬间逆转整个局势。哇！欢迎我们的教练团，高晓东主教练，欢迎曲家瑞教练，还有我们的杨洋教练，欢迎你。今天除了教练团，那边好像也有一个席位。很多90后的朋友们说呢，我不同意咱们教练团的点评。今天给一个机会，让我们的90后的观众袒露你们的观点。掌声欢迎来自武汉大学的张培林，欢迎；来自武汉大学的夏正，欢迎；还有来自武汉大学的费凡。怎么都是武汉大学的？武汉大学比较近，他们走过来的嘛，会比较方便一点。还有来自暨南大学的唐瑶，欢迎你。接下来马上请出我们今天明星陪练赛的各位明星们，他们将由教练团新增的一位成员带队出场。掌声有请。 Ladies and gentlemen， 本次航班的头等舱已经爆满了，麻烦乘客们赶紧下机。杨钰莹乘客，杨钰莹乘客，请您下飞机，谢谢您。周笔畅乘客，我们的至上励合乘客，至上励合乘客，哇哦！还有来自云南的山人乐队乘客，山人乐队乘客，黄蕊乘客，请您下飞机，谢谢黄蕊乘客，您真美，黄蕊乘客。杨洋乘客，请您赶紧下飞机。美丽的杨洋乘客，请您赶紧下飞机。欧弟乘客，空姐们都走了，请你赶快下飞机。欧弟乘客，欢迎收看《向上吧，少年》。前面的预赛呢，可以说是如火如荼，总算正式开始比赛了。喧宾夺主啊！今天不是你主持啊，不是我主持，今天你属于教练团。其实我比较想站在杨洋旁边。那么进入到抽签环节了，在峰哥的手上有我们7张扑克牌，我们的七组明星就将要抽取我们的7张扑克，作为他们今天的出场顺序。那至上励合先来，初次见面，不好意思。对，你叫小五是吧？不是啊，你叫庆元是吧？哎，对。对，代表你们队至上励合来抽出你们所出场的顺序。来，哇，不愧2号，这是你的幸运数字，这不是你吗？你，太好了太好了，你们就第二个出场，黄蕊老师，1号，弟弟，我6号，杨钰莹女士姐姐，来看看，好，5号，请关老师，请关老师。最后一位七号，三人组合，好的，3号，杨洋没得选，杨洋。出场顺序：第一组黄蕊与拉丁二人组，第二组至上励合与女子舞团，第三组山人乐队与刘俊霖，第四组杨洋与董继兰，
第五组杨钰莹与陈子怡，第六组周笔畅与大舞团，最后一组品冠与左翼。七组选手进行初等战，前两组率先 PK， 胜者安全退场，败者再次接受下一组 PK， 依次类推，最后留在场上失利者等待教练团严厉处罚，胜败由现场400人观众团投票决定，但教练团40进中享有一票否决权。这里是由凉茶领导者加多宝冠名的向上马少年，掌声有请拉丁舞后黄蕊，拉丁二人组。成为一个成功的人，跟他的家境有太大的关系吗？成功的人，当然你可以指出一两个家境好的，但是那个比例跟在整个社会里家境好的，现在叫富二代是一样的，没有什么东西叫特别失败的东西。那人反正最后都会死嘛，或者说那成功最终他也是就都是大家殊途同归，生活不会因为你成功过，就比如说让你爸妈活到150岁，生活也不会因为你是个失败者就多怜悯你一些，啊，说你因为你失败了所以让你爸妈活到150吧，都不会的。成功失败当然是很多人想追求的，但是我觉得更有意义的追求是，有很多年你会靠回忆生活。你世界首富最后不还是那样坐在轮椅里在那儿回忆吗？你希望你回忆起年轻的每件事情都问心无愧，我觉得那就成功了。你就记住一句话，永远和第一流的人合作，因为你只有和第一流的人合作，你才能进步。掌声有请拉丁舞后黄蕊和拉丁二人组。教练团有什么建议？两位小朋友，你们要好好的拥抱黄蕊老师，先拥抱再告诉你为什么。
有时候我们常常会觉得，特别是在跳拉丁舞的时候，女生会占有了所有人的目光，会忽视男生。我之前也有一点点担心，但是黄蕊老师加入你们之后，让你们的表演除了之前的激情之外，又增加了很多的戏剧成分，太棒了！我今天特别喜欢张爱，因为你过去很硬、很绷、很紧，今天很俏皮。只要帮你今天比较严肃，是不是因为今天有黄蕊老师在，你们特别特别紧张？正当我要 enjoy 这整个秀的时候，我突然看到你没有接到老师的手，我觉得有一点点小小的出彩。谢谢。好的，谢谢周老师。高晓松老师，你再不叫欧弟，欧弟底下都快了。我没打算叫他。拉丁舞当然也因为那民族的那特点，就是非常性感。但是因为两个特别特别特别清纯的阳光的，然后眼睛里特别特别透彻的少年跳起来，不但没性感了，而且把本来性感的黄老师也变得很青春，我觉得变成一种青春的舞蹈了，很有意思。好的，谢谢高晓松老师。接下来就是万众瞩目的90后评论团。哎，峰哥，峰哥，那个中间，哎，哦，还有一位啊，欧汉新教练。来，哎，到你了，到你了。我不能先吃麻薯吗？哦，不行不行不行。好的，嗯，我只能说两个小朋友非常幸运哦。黄老师是一个天王的老师，那也就是刘德华的老师，一个帮天王伴舞的老师，谁跟他学舞，以后都会变天王。那我刚刚看到你们的表现，我心里很开心。马迪的表情太棒了，因为他跳舞的时候，尤其自己在踢脚的时候。他的表情是这样，你 enjoy， 这样就对了。但是呢，到最后 ending 很可惜的一个部分，两个人的手应该在外面是要折起来的，但是呢，奥邦没有折，一点点小瑕疵还是可以变天王。其实我太严厉了，所以帮忙跟我跳有点紧张。这是他跟我学跳舞以来第一次跟我合作，也是我跳过的表演里面最小的舞伴。啊！今天我们90后的少年们是怎么说的？我不同意，我不同意。曲老师和欧弟老师可能都没有特别明显的表扬小胖，所以我想帮小胖说句话。虽然小胖他的眼睛很小，但他跳舞的时候眼睛里一直写着自信，而且他非常圆润的脸盘上也是很骄傲很阳光的表情，所以我很喜欢他。小胖，我听你。有一位举着我同意这样一个节目放在第一个的话，一瞬间就点燃了全场的热情，就要把整个录影棚的房顶掀翻了。我真的觉得这个节目非常非常棒。下一个表演能不能他们先说，我们再来说？好的，好的，我再来同不同意他们说的？好 ，OK， 好，接下来就进入我们的快问快答时间，快问快答，开始。那这次黄蕊老师的排舞方面有没有偏心于你？没有。你有点胖，所以并不是拉丁舞的标准身段。你觉得黄蕊老师喜欢你什么？喜欢我够可爱。至少说出黄蕊老师的三个优点。美，人气高，漂亮。这第一个跟第三个有什么区别？身材好。好 ，OK， 至少说出三个杨洋老师的优点。皮肤好，气质好，够漂亮。啊，至少说出你的舞伴张爱、马迪的三个优点。够帅，身材好，技术好。除开了黄蕊之外，在今天的陪练明星中，你最想跟哪位明星合作？欧弟哥哥。欧弟哥哥，为什么？为什么？他也很帅。身材好。哦，对，身材好。你觉得你跳舞超过张爱、马迪了吗？超过。你的家庭很美满，你觉得张爱、马迪羡慕你吗？没有。你平时不会做家务，不会照顾自己，张爱、马迪帮了你许多，是不是？是。那你很依赖张爱、马迪，对不对？是。用一个形容词或成语来形容一下你跟张爱、马迪的关系。行，和平。你喜欢孙云龙吗？没有，不喜欢。那你觉得孙云龙喜欢你吗？也是一样。你还在为上次你们发生口角的事情生气吗？没有。啊，那你觉得孙云龙最要改正的缺点是什么？态度。如果现在要你跟孙云龙说一句话，你会说什么？你要乖一点。你觉得香港小孩和咱们大陆小孩最大的区别是什么？有的没礼貌，大陆的。你最喜欢的教练是谁？都喜欢。挑一个的话。杨洋老师。原因什么？他是跳舞。
跟每个教练说一句话。杨洋老师，希望你在我的舞蹈上可以教我一点东西。欧迪大哥，你可以教我怎么能够帅一点。高晓松老师，你可以教我怎么唱歌。徐老师，你可以教我怎么样化妆。笨孩子，徐老师叫你教你人生的道理。因为化妆化什么妆？因为徐老师太好了。因为徐老师你上镜很美，所以你要教我。哎呀，你不知道徐老师是素颜上镜吗？每一次。对啊，没有。徐老师从来都不化妆的，其实是开玩笑。化妆十分钟，草草了事。谢谢蒋耀邦。谢谢我们的耀邦。有请黄蕊老师。请问你是不是刘德华的舞蹈老师黄蕊？是。请用一句话证明你就是黄蕊老师。我说他是，他就是。那你可不可以认真的听一下我们接下来要讲的这一句话？是的。好的。黄蕊老师，我们爱你。谢谢。啊，给我一杯忘情水。你们两个不太准，不太准确。我的老师是黄蕊。你可以发誓你在编舞上没有任何偏向翟耀邦吗？是。你很喜欢翟耀邦对不对？非常。你第一次见到翟耀邦他几岁？当时什么感受？十岁吧，觉得他好可爱。那你最喜欢他的什么呢？帅咯。为什么不嫌他胖？是因为他的胖所以跳出来才特别啊，他才是独一无二的。你觉得他变瘦以后会不会像周润发？可能吧。哦，那你觉得高晓松老师变瘦之后会不会像周润发？会的。哦，骗人。至少说出张艾玛迪的三个优点。聪明、帅气、努力。说一些话鼓励一下他和他的妈妈。其实这个世界上，你不只有你的妈妈爸爸，你还有老师，有非常多的朋友，有很多疼爱你的人，所以你永远是不孤独的，记得我们都支持你。谢谢。请用一句话说服观众朋友投你们的票。你们认为我们是最棒的吗？好的，谢谢黄蕊老师。谢谢。接下来就有请我们的第二组至上励合和我们的女团，有请，掌声有请。每次看到你们都是很 hot 很霸气很 sexy 的，对不对？但是这次和至上励合要尝试那种甜美风，所以应该这一次是你们最棒的一个时机耶。我们从来没有听过女团唱歌，从来没有看过女团这么羞涩这么可爱的一面。我觉得这次这个甜美风是最适合我们心愿。也许过了几集我们又看到谁回来了，因为太可爱了，最萌的一只，最萌的那个不在了。没有关系啊，你们可以啊。彩排的时候古贤的表情都是僵硬的。真的吗？实话。你为什么放不开？害羞。亚尔德，你可以的啦，我对你很有信心的。我能行。有请至上励合女子舞团带来咬耳朵。只想要和你聊天，电话信件都不够直接，说你喜欢的八卦，对未来的想法，要贴在耳边才可以融化。阳光海边我喜欢的每个瞬间，爱用感谢好你随心，只是不许我啰嗦，只是我却太寂寞，要和你分享甜蜜每一刻。我好想和你咬耳朵，一人咬一口苹果，我遇见什么快乐难过只想和你说，其实约会的时候我会有一点沉默，却为你变成恋人的恶魔。好想和你咬耳朵，一人咬一口苹果，想你的时候有多幸福只有我们懂，不管这世界再大，就算只是你和我，快乐填满彼此每一个咬耳朵。
按欧弟哥的请求，我们先让90后的评审员评判一下。情歌舞可能评不了，但是我想点评一下刚才教练团的点评。教练团刚才说给了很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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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赞美，然后给出的唯一的建议是手没抓好。赞美的话谁都会说，我的右边会说，我的左边也会说，但是需要的是我们的评委好好的点评一下他们的不足在哪里，跟欧美的差距在哪里，没有看到差距怎么向上呢？啊，这一段的人才刚表演完，他们好想听他们自己表现得怎么样啊。这不是我们的任务，这是您的任务，我在提醒您的失职。就说他们就好了，有那么难吗？ OK OK， 杨洋老师来，我们听听杨洋老师的意见。我们这应该很轻松地看待今天的演出哈，因为女团说实在他们在前几场比赛中真是很卖力很搏命地在跳舞，但是今天因为志尚丽和哥哥的加入，就是浪漫浪漫好浪漫，然后很可爱。然后欧弟呢，他说我觉得穿左边那个穿连衣裙的跳得最好，然后我跟他说他是身材也最好。好吧，你继续说吧。哎，那个手不要随便勾啊。但是你平时都是这样啊。啊，对啊，我刚心里面，我刚的心里话是说放开那个女孩啊。对对对，女团吃了点亏吧，因为整个的编排相当于是给志尚丽和伴舞，然后下半节的时候把自己最弱的一项给展示了一下，就是唱歌。我可能跟高老师有类似的想法，因为我觉得女团过去以来都是有压倒致命性的吸引力哦，不知道为什么今天来了四个偶像男孩之后，我不知道你们怎么了，觉得可惜对你们啊，他们有点收着了。接下来我们就进入快问快答。快问快答开始。请问至上励合里面谁最帅？我的搭档小五。至上励合里舞蹈最好的是谁？都好都好。至上励合里有没有自己喜欢男生的类型？都喜欢。到底是谁？快快快快快快问快答。最熟了最熟了，快点！哦，志尚丽和男团相比谁好？哎呀！都好都好。志尚丽和以外，今天请来的明星陪练嘉宾里面，你最希望与哪一位明星合作？周笔畅。为什么？因为一直很喜欢他，喜欢他音乐的风格。你觉得自己是女团当中跳舞跳得最好的吗？如果说街舞来讲的话，我应该是最好的。觉得女团最大的优势在哪里？漂亮、可爱、性感、霸气、御姐。大家都说你比较纯爷们儿，你爸爸是不是不喜欢？我爸爸非常喜欢我纯爷们儿。最想对你爸爸说的一句话是什么？老爸，我爱你，耶！
最想对你妈妈说的一句话是：妈妈，我也爱你，日见。觉得哪一位替补席的选手最应该替换回首发席？郭嘉毅，武术好，长得漂亮又性感，我爱他。好，谢谢。有请我们至胜励合的代表。你听得懂吗？我听得懂，但是我不想听你的。那我来问你哪位？好，请问你们是至胜励合本尊没有错吗？哪个呀？你说至胜励合，请问你们是不是至胜励合？肯定是啊。请说一句话证明你们是至胜励合。哦，对。那你可不可以认认真真的听一下接下来我们要对你讲的这句话？至胜励合，我爱你。来啊，等一下，你们爱我们干嘛？哦，算了，听说你们差一点就解散了是吗？刚开始的时候他肯定有很多矛盾嘛，经常吵架，然后呢经常讨论我们的工作，我们的感情，就是有矛盾就说出来然后解决。 是一般团队合影时谁站在中间？一般来说小美吧。满意这样的安排吗？确实满意。你不希望自己站在中间吗？习惯了，天天兄弟也在旁边，然后呢志祥也在旁边，我就习惯了。可以，因为你最小嘛。今天李茂为什么不在？今天可能有其他通告，所以他可能没来。你们之间的粉丝会互相掐架吗？掐架是什么呀？吵架啊。吵架我觉得可能有。没有吗？好，没有。有没有想过离开这个团队？就有点。没有，就是因为有智商力和才有我。很实诚。团内说话一般谁说话最管用？我牛。我牛是什么？就是最有用。有用是肯定是队长张元，他比较稳定温柔，就是他比较保重自己的说话感觉。用一句话说服观众来投你们的票。拜托了，行礼。谢谢小五，谢谢智商猎合。到了公布投票的时间，投票开始。哪一组的节目更加获得你们的认可，更加吸引你们呢？票数在飞速的增长。好的，拉丁二人组现在是162票，女子舞团的票数还在上涨，会不会反超呢？111票，让我们倒数三个数，3、2、1，哦，恭喜拉丁二人组，恭喜！但是教练团想不想在面对这样一个结果的时候使用你们的一票否决权？我们都很喜欢。满意吗？满意。好的，那就恭喜我们的拉丁二人组暂时胜出，恭喜你们，恭喜恭喜。女团就可能要在舞台上继续滞留，然后等待我们下一组选手的车轮转的挑战了。你现在有合约在身吗？对，有。签了多少年啊？签了3年。哦，那还好。我觉得你现在看到有3块很长的板，你有很成熟的想法，对音乐包括歌词我觉得都很成熟，唱法我觉得自己也有意识。你有一个重大的短板，我感觉你荷尔蒙不够。我比你大2倍，所以说我都比你冲动跟热情。因为你知道音乐不光是靠理性做的啊，但是都理性其实也无所谓。都理性人适合干嘛你知道吗？适合当制作人。艺人在那特冲动说啊，我要这样，我这样，我哭这那，然后制作人说好好好，好吧，我们来说说，说什么你决定，歌手决定，怎么说我制作人来弄。所以实际上每一代人都应该有自己的制作人，有自己的作者，有自己的诗人，有自己的画家，有自己的导演，表达每一代人不同的爱与愁。音乐是年轻的时候的荷尔蒙，跟长大了以后的眼泪。那当然，如果你要有这个梦想，那更欢迎，因为我们这个行业断代已经好几代了。所以你有这个梦想，那我觉得比你要当歌手我还高兴。我真的有这个梦想。那太好了，太好了，热烈欢迎！有请山人乐队和刘俊霖带来《30年》和刘俊霖的原创作品。北雀。歌唱得好，我跳得好啊，走。
找工作，今天找错了，今天找错小姑娘，不是我的哟。可惜了，可惜了，不是我的哟。可惜了，可惜了，不是我的哟。30年前搞音乐，今天搞音乐，今天搞出好音乐就是没招了。可惜了，可惜了，全部整不着啊。可惜了，可惜了，谁呀谁梦着。老三，还是来向上吧，少年吧。三人乐队，谢谢俊林。首先有请我们的教练团。视觉和听觉方面，我们都觉得民族原声和向上吧少年的这种融合非常的有混搭的美感。俊林，我特别高兴，因为你之前一直很拘谨，今天看到你在少数民族兄弟们的感染下，你奔放起来了。音乐从一种理性的思考变成了你身体里流动的血液，我特别特别喜欢。信手拈来就能用上一些民歌元素，山人本来就是我很喜欢很喜欢的一个组合，特别好。谢谢俊林，我觉得你真是一个原创才子，然后状态完美，非常有自信。 I just want to say 你相信所以你存在，我觉得你太棒了。 Bravo。 哇，徐老师都用英文夸你了。 Bravo Bravo。 接下来欧弟老师。Good, very good。 啊，90后评论坛，这一次你们有什么话想说呢？我也是个重庆老乡，刘俊林，胸前、啊、谢谢、啊、接下来就到了快问快答时间。快问快答开始。你是山人乐队的粉丝是不是？对。好，那你觉得是山人乐队长得好还是你长得好？嘿嘿嘿，是什么意思？我已经回答了。你会不会担心这一场你们这个组合画面上不太好看？不会，我们完全把气势给拿上来了。有人说山人乐队啊是所有陪练明星里最没有人气的，你赞同他的意见吗？专心于音乐的这一群人永远都是属于比较小众的。你会担心山人乐队的小众会影响大家对你们的投票吗？不会。
除开三人乐队之外，今天所有来到现场的陪练明星中，你最希望与哪一位明星合作？嗯，品冠老师吧。啊，上一场你们选手之间互投，决定李文琪和董继兰谁去谁留，结果董继兰以14-1狂胜李文琪，你是怎么看的？没怎么看。那你是最后几个投票的，当时不影响结果的情况下，为什么不给李文琪一点面子，投他一票呢？董继南投入了更多的这个心，更多的这个精力，更用心，我觉得。有观众觉得你言行举止过于矫情，故作成熟，你是这样认为的吗？反正我不是故意的。有没有觉得因为没有安全感，所以要给自己披上一个成熟的外衣呢？我觉得我非常有安全感。同样是原创歌手，你最想对三人乐队说一句话是什么？你们到了今天已经非常棒了，你们会越来越好。你觉得今天最危险的选手是谁？不知道。那你觉得哪一位替补席的选手最应该回到我们首发阵容呢？老孙，继续摇滚吧。请用一句话说服观众投票给你们。音乐，音乐，音乐。谢谢，谢谢俊霖。接下来有请山人乐队，请问你们是山人乐队的本尊没错吗？我们当然是真正的山人乐队，因为我们来自云贵山区。30年前找山人，今天找错了。那你觉得是你们山人乐队长得好呢，还是俊霖长得好？应该是俊霖吧。那跟高晓松老师比呢？啊？差不多吧。请您唱一下你们的成名曲《蚂蚱》的第一句。一个吃蚂蚱，吃满我去转。我知道有一首歌叫做《妻子之歌》，它是第一句也是这样唱的。你可芝麻靠，不是我真心。是，请说明一下为什么两句旋律这么像呢？首先七个音吧，因为很多重合，因为音是有很多可能性的。但是我们以前没有听过这首歌。是什么让你们一直坚持这种原汁原味的音乐风格？因为我们不能丢掉我们的传统，我们的文化最精髓的部分在传统的文化里面。你们觉得是你们有天分还是俊霖有天分？都还行吧。最想对俊霖说的一句话是什么？应该坚持他的梦想，他会成为一个巨星。跟我们观众拉一下票。希望大家都支持一下俊霖，因为他真正的是用心在做音乐。谢谢你们。好的，谢谢，谢谢，谢谢山人乐队，谢谢我们的山人乐队。那接下来又到了投票的时间，投票开始。哇，票数相差非常之大啊，差距好像比较明显。女子舞团，支持女子舞团的同学们按下二加发送。女子舞团现在的票数只是刘俊霖的一个零头都不到。好的，到了200票，我想投票应该要结束了。刘俊霖已经超过了一半的票数，达到了209票，而我们的女子舞团拿到了63票，恭喜刘俊霖。评委老师，我要使用这一票否决权的机会呢？不使用，都不使用。好的，我们的俊雅可能还要继续再坚持一个节目的时间，看一下下一个回合有没有其他的可能。那我们有请下一组的选手。你这个讲一些讲五个零六年的就是比较吵，然后脚也比较长，然后比其他孩子的这个方面也比较强一点。对啊，所以你知道你有优点啊，再来一个，再来一个。比较对劲。对啊，就我投着出来，我就从来没对劲，没用一分钱。对，然后最后一个优点，再来一个。可能唱的还可以吧。对吗？挺有自信。对呀、啊，所以光是这五个优点，你就应该很开心了，对未来就不会害怕。我很喜欢，我喜欢。等一下，我一定要自信，自信，再自信。你可以的。有请董继兰、杨洋带来《两两相望》。
番人事变化，到头来输赢又何妨？日与月共消长，富与贵难久长，今朝的容颜老于昨晚。眉间放一次宽，看一段人世风光，谁不是把悲喜在尝？再连天走不完，恩怨难计算，昨日非今日该忘。浪滔滔，人渺渺，心成鸟，飞去了，纵然世界不风流难离遥。风萧萧，人渺渺，快刀上春草，爱恨的百般滋味随风飘。眉间放一次宽，看一段人世风光，谁不是把悲喜在尝？再连天走不完，恩怨难计算，昨日非今日该忘。小松老师，小松老师跟流行歌跳舞是吃亏的啊，他身上带着那种原始的少数民族那种特别有意思那个劲儿，我觉得还不错。我觉得小金花如仙女一样，哎，你的肢体非常优美，整个人充满了灵性，洋洋站在那就好像一颗青松，很挺拔。小金花啊，她在跳舞的时候很像在风雪中摇曳的红梅，配上后面的竹子，很像咱们的国画松竹梅，非常的唯美。最后一个动作的时候，虽然呢脚踩到那个水袖了，依然还是看起来像是一个指定动作，所以化解的这个应变能力也非常完美。谢谢教练团，已经是欣赏的角度了。那我们的九零后的你们，季兰身上最让我感动的是她的那份责任感和担当。我记得上期的时候，她抱着妈妈说，我以后会努力赚钱养家，你不用那么辛苦的做农活。这份可贵的担当也是向上吧少年里面最宝贵的精神。到底什么样的人可以代表中国来出战？我们到底看到什么东西会一下子觉得啊，这就是我们中国的东西？马头琴乐队包括郭嘉义，这些人都是在守护这些根基的。所以希望董金兰可以在之后的表演当中更多的来彰显一下自己的民族的色彩，也让我们都领略一下云南的美丽。那接下来就进入我们的快问快答时间，快问快答开始。你确定你不是舞蹈老师杨洋？确定不是滑冰运动员大杨洋、小杨洋？确定不是动画片中的喜羊羊吗？当然不是。请用一句话证明你就是快女杨洋。我是快乐女生杨小杨。那你可不可以认真听一下我们接下来要对你说的这句话？杨洋，我爱你。谢谢。放开那个女孩，欧弟也爱你。喜欢个子矮的男生吗？不喜欢。好的，至少说出董季兰的三个优点。勤劳、善良、勇敢。那你每次在比赛当中呢，都是男生的最爱，你觉得他们喜欢你什么？不知道，要问他们。你觉得假如观众投票不够，喜欢美女的高晓松和欧弟会为了你使用一票否决权吗？欧弟老师，你一定要投给我好不好？你不喜欢矮的啊？那个我喜欢矮的。因为欧弟就是矮的。哎，讲话注意点，是不高。哦，是，不高不高。好，谢谢杨洋。接下来呢，就是到了我们的观众投票时间。如果支持的是董季兰，请按下一加发送；如果支持的是女子舞团，请按下二加发送。哇！月色如
开，星光起舞梦开。好的，我们看到董希兰的票数又超过了200票，女子舞团票数也很高，投票结束，董希兰214票，女子舞团169票，哇，都是很高的票数哦，恭喜董希兰，恭喜董希兰。哎，接下来到了我们评委老师来犹豫一下，要不要使用这一票否决权的机会呢？让我想一想哦，这边有两个美女，对，这里有四个，这有好多美女，你累不累？站的，很累哦。再辛苦一下啊！教练们没有使用一票否决权，接下来到底有没有机会翻盘呢？哎，有请下一组选手。下一组选手，就你看起来好像好的啊，我都是没有问题的啊。其实这样活得还蛮辛苦的，你知道，因为你都要把最好的一面给大家看到。我希望你下次弹钢琴的时候，根本头发都吹得这么高，作为朋克，我很想要看到你。其实我也想。对，可是那你为什么？那你为什么不跟他们说你要这个呢？你每次出来都像仙女一般。不用吧？你上一次哭是什么时候？今天下午吧。为什么会哭？因为杨老师他那个声调。然后跟我之前练的不一样，然后还得全部都改，时间很短，然后压力非常大，因为你太紧张了，给自己太大的压力。那等一下我们要上场啊，你想不想把负面的情绪把它释放出来，然后等一下好好的表现？想啊。那你要怎么做？不知道。我就站在你上跳一跳吧。啊，跳。哎，不敢的。哎，我要这样。哇，哎，我这里没有办法。哇，再高一点，四，五，六七。对呀，他好棒啊！他跳沙发你拍到没有？他跳到沙发你看到没有？啊，救命啊！可以，一定可以。有请杨钰莹、陈子怡带来《红梅花儿开》。
谢教练团。对于刚才的表演有什么话想说？调跟你谱子上的调不一样是吗？对，因为那个第一次定调的时候可能高了一点，然后改了调呢，子怡就他弹不了了。对对，刚刚才练会啊、嗯。因为他得看着五线谱自己改调，十几岁小女孩是很难的。是有一点我的责任，定调的时候定的比较高，然后昨天合作的时候，我也觉得啊，再低一点可能就给子怡有一些困难啊、嗯。但他今天表现还是很好，很棒。我想问子怡，你的想法是什么呢？第一次听到你弹错音，而且是很严重，是咚这样一声，这样咚一声。没有，因为我昨天晚上四点多才睡觉，然后就一直在写这个谱子，今天中午才开始练，嗯，可能就是有点时间有点紧。子怡弹错的地方，基本上就是我弹错。杨丽颖老师真的是很有责任和担当，对，把责任一把都揽到了自己的身上。是的，确实是因为调的问题。欧弟哥，我接下来说的话可能比较严肃一点了。其实比赛重点还是在选手自己身上，旁边的都是来帮你忙的。但是今天这一场演出，我要很仔细听，我才听得到钢琴的声音。我会想要多听一点，就是他的表现。比如说中间来一段钢琴 solo， 说我觉得这个地方比较遗憾一点。我能体会欧弟这样说，因为他可能第一次来看我们的节目，但我今天是充满感激的。我们的选手很年轻，所以他们在台上气场还不够。所以今天这么多的艺人和明星加入之后，让我们整个的舞台是饱满的。特别是刚刚下场的时候，玉莹拉着你的手，好像姐姐拉着妹妹，然后就过来了。你们两个好像水一样，把所有的人都融化了。好的，接下来就进入我们的快问快答时间。我们的杨玉莹姐姐，谢谢。啊，我还有问答呀。对。嗯，好紧张。快问快答，开始。请用一句话证明你就是杨钰莹。让我轻轻地告诉你。请至少说出三个陈子怡的优点和自己的优点。不好意思，我会赞一下自己哦，美丽，可爱，有才华。至少说出欧弟的三个优点。性情丰富。多变，很有才华，时而斯文，时而顽皮，然后模仿的能力一流，能歌善舞，蛮可爱的。哇，这么多优点呢、啊，说了十个了。哎、那请说一下前锋的三个优点。前锋啊，对对对。哎，谁说头大？小五是你的兄弟吗？对啊，他今天不是。对对对，我表示怀疑。哎，前锋最难一点，我觉得他应该是世界上最帅的鸵鸟，对吗？我还是没有跨入人类的界限。接下来说一说高晓松老师的三个优点。小松的优点是，那不用讲了，才华横溢，这谁都知道，跨界也很厉害，电影啊，文学啊，还有这个作曲啊都很棒。还有一个优点就是，我觉得小松那个穿黑色的衬衣比较帅，那其他的衣服就再麻麻得了。其他衣服就不怎么样。对对对，所以我今天看到他，我说哎，怎么有点像财主啊？哎，你的黑色衬衣呢？太洗了。又看到小松的那个新书啊，《如丧》。挺棒的。这句话千万不要剪啊。新书啊，《如丧》。挺棒的，很棒。自己小时候是不是有跟陈子怡一样的感觉，觉得又美又聪明呢？从来没有过，我觉得我小时候很笨的，然后又黑，又蛮难看的。你觉得出名要趁早吗？看个人的那个际遇吧，这个没有办法自己去掌握的。那你对陈子怡的建议是？我觉得子怡可以通过这次《向上的少年》一举成名。曾经干过最不淑女的一件事情是什么？我怎么那么多问题啊，鸵鸟？妈妈批评我说，平时都还好了，就是吃饭的时候看到自己喜欢吃的东西，就是吃相不太文雅。我们选手里面呢，陈子怡和左翼啊，就像当年的毛宁和你一样，是大家心目中的金童玉女。哎，当时毛宁的粉丝会攻击你吗？没有，当时我的小外甥女会攻击她，那每次我拿我跟毛宁的照片给她看的时候，我说毛宁帅不帅，她说不帅，然后我说姨妈漂不漂亮，漂亮。那接下来问一下我们的90后评审团。高老
师，子怡是您心尖上的人，我想向您请教一下，到底哪点让您觉得很棒呢？首先技术得过关啊，不然不可能说好。最终比的就是叫知轻重，有情怀，这点有人练50年到80岁也不行。我要补充一下，因为之前我讲过了，他现在13岁，他现在弹的曲子我17、18岁也弹过，可是当时我的老师跟我说，他说哎，嘉蕊，你的手指很好，你也可以弹得很快，可是你缺少了情感。我当时不懂老师说什么，我说什么叫情感，老师台面给我看，老师这样动来动去，我说那动我也会啊，我身体也会动，可是就没有真的情绪的投入啊。可是子怡，你知道当他的手指一放到琴键上的时候，天哪，琴键根本追不上他。我想补充一句，就是流行音乐更多的跟生活有关，所以生活阅历导致的情感对流行乐是有帮助，比如多谈2次恋爱，或者是失过几次恋。但是古典音乐的情怀是跟生命有关，古典音乐拥有那种情怀，生命的轻重感是天生的，很难靠后天的生活阅历去弥补的，所以它是非常少见的那种才华横溢的年轻人。您觉得我们提起钢琴的时候，我们会想到中国吗？但是你也不会想到另一个某一个国家，它是一个世界性的乐器。我又继续在想，我觉得保护民族文化，我非常不同意夏正的这个说法。我觉得我们选的是一个中国艺能的梦之队，是需要跟其他来自各个国家的少年进行一个大的比拼的。的确，民族化的东西非常好，它可以给我们带来一种本土化的非常独到的体验。但是当我们走出去的时候，我们不能一味地用别人缺失的这些东西去彰显我们的长处，而钢琴音乐这些是全世界都共通的一个东西，我们拿这样的东西去跟别人比拼，我们拿这样的东西去跟别人比拼，这样一种硬碰硬的精神，我觉得才是我们向上吧少年应该有的一种价值倡导体现。好，我来替两位年轻人总结一下啊，玩什么不重要，玩得好才重要。谢谢曲老师，谢谢高老师，谢谢，谢谢我们的90后评论团。那接下来就是我们400位观众来打票的时间，如果您支持陈子怡的话，请按一加发送；如果您支持女子舞团的话，请按二加发送。星光起舞，梦开遍满相爱，迫不及待唱出了一片。好的，女子舞团现在票数领先，双方是你追我赶，陈子怡的票数也在上升。自己住在陈现代，别发呆，现在票数在不断的增长。好的，请抓紧时间投票，我们倒数3个数，3、2、1。好的好的，投票时间到，我们来公布一下票数。陈子怡的票数是138票，女子舞团的票数是176票。不要忘记还有一个环节，一票否决权。教练团的各位教练哦，他们在激烈的商量着。小松老师来宣布，今天这只有2组出现了这失误啊，我们也很纠结，但是最终我们觉得在两个都有失误的情况下，因为这他们是总体来评价，包括助演的嘉宾在内一起来评价的话，那我们觉得杨钰莹前辈比年轻人表现的要更加的好。哦，那您的答案是？经过投票，实际上是3-1啊，决定行使这个权利。那经过教练团的商议，最终的结果就是这一局是子怡和杨钰莹姐姐获胜，恭喜子怡。这就是这个神奇的舞台，永远不要觉得自己已经站到了必胜的地方，一切都会发生变化。俊雅还要在上面待一阵子。小美女加油，谢谢。下次一定不会让你失望。你这次也没有让我失望啊，你表现得很好。这次出了一些小差错，可能影响到你了。哦，没有没有没有，你只要发挥你自己就 OK 了。这人没有完美呀，有一点点小错误也没有关系，继续下去。不容易，而且他真的整个的在台上的风采还有他的感觉都非常棒。如果我自己的表现能再好一点的话，
没有梦游的话，我想就是perfect。今天在舞台上，然后也一直替我说话，真的谢谢你。在众目睽睽之下，小小的失误了，可是你依然是保持镇定的，继续的表演下去。在我的心中，我觉得他就是你。有请下一组嘉宾，大武成和苏比克。好像大家是先看到 ID 组合，看到刘雨欣，看到云龙，然后哎，剩下来有四个男生，三四个男生，他们是谁？经常有人分不清名字。对，如果要是看我们两个谁是谁的话，那就只能看表情了。就我的表情很喜欢这样。其实我觉得，那样子也没有什么不好。王牌是最后才会出来的。大家都会说不好。我不觉得会有人出来，大家是因为你的舞蹈注意了你，他就说哦，她是个女生，所以对你又加深了第二印象。慢慢的，我就会变女孩。真的。我是觉得不要去想，很多人希望可以像你一样，但是没有办法做到。所以你其实你也是某一种类型的人的榜样，妈妈应该为你感到骄傲。但是她就觉得这样怪怪的，她就跟个妖怪一样。18、19，我也是很短头发。也是这样。当然呀、啊。那我以后肯定也是明月啊，这么漂亮。我感觉现在你应该是最好、最有自信。至少我在看到你舞蹈的时候，我觉得你是团队里面。希望一会儿的比赛能够精彩。加油！来，哇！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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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相得益彰，两边都因为对方而更提气了。我非常感动，因为我觉得李尚从一开始到最后都一直待在大后方，他把整个舞台让给了大舞团，然后大舞团也没有让李尚失望，1、2、3、4、5、6个人完全看得清清楚楚。我看到了船长，你最帅。然后刘雨欣，你站在台前带动团体的那一瞬间，我整个人眼睛都亮了。来让我云龙，你一样是最可爱、最有霸气的。刘演，你今天超有劲儿。正，你帅又 man。然后五，你知道你在前台翻滚的那一瞬间，我觉得让大家嗨爆胎翻了。我觉得你们大家一起唱一起跳的感觉太棒了。谢谢。这是我第一次现场看，我觉得这不是向上吧少年，是
演唱会的规格。对，始至终对自己的定位就非常的正确，他们就是一个舞团，他们不会去贪心的多表现其他的才艺，像这样的表演很容易变成伴舞，但是他们每个人都有主角感，所以他整个舞台的那个聚焦点是完全分散的。男子舞团为我们今天所有的舞蹈做了一个很好的总结，两个字，精彩。不是男子舞团啊，大舞团，大舞团里面有一位姑娘。你虽然是女儿身，但是你的力量比男生还强。耶！九零后有什么话要说？这一场男团给我感觉很平淡，我觉得是反而周笔畅感觉是光芒盖过了他们。只是我做的比较高而已嘛。是，就是现代舞这种作为一种舶来品，包括是女团还有男团也好，都是跳现代舞，然后我们拿这样去跟美国、日本、韩国去竞争的话，我们真的有那么大的优势吗？目前世界上最好的一个做秀，不管是巡回秀还是固定秀的团体叫做 Cirque du Soleil 太阳马戏团，挺身在前面的，最好的全是华人。很多很多国际的街舞大赛，常常拿前三甲的都是中国人。他们的力量不仅国外的舞，真的，而且舞步，而且他们的舞步非常的新颖，编排方法也非常棒，每一个都是强者。到了我们快问快答的时间，首先有请我们大舞团的代表刘雨昕，快问快答，开始。周笔畅是你喜欢的明星吗？是。比赛期间你唯一一次开口唱歌，唱了孙燕姿的歌，她和周笔畅相比你更喜欢谁？雨昕。周笔畅。你们大舞团里专业技巧最差的是孙云龙吗？不是吧。那你觉得是谁？我。是自己。哇，你和孙云龙一样在大舞团里最炸眼，你觉得跟你的男孩打扮有关，对不对？有吧。你认为自己在大舞团中最大的作用是什么？会 popping。 妈妈一直希望你像陈子怡一样走优雅路线，所以接下来在外形方面准备做什么改变了吗？我觉得我今天就已经做出了一小点改变了，化了烟熏妆。那你有没有准备留长发穿裙子呢？还没有。什么时候会有大概？慢慢来吧。陈子怡是妈妈们的爱，你羡慕她吗？我妈妈也对我很好。如果导演组让你加入女子舞团，你会接受吗？也可以接受。参赛过程中有没有因为压力而想要放弃？有。什么原因？妈妈说我打扮不舒服，然后不好，然后就是说要不然回家算了。女孩子应该像女孩子的样子，男孩子应该像男孩子的样子，我希望他像那个陈子一样的那个样子。现在变成这个样子，我觉得我都不相信她是我的女儿。那是什么原因让你坚持到现在没有放弃？因为我觉得第一次参加这样的比赛，然后也很不容易走到今天，所以就想一直坚持下去吧。周笔畅在之前参加比赛的时候打扮也是非常的男孩范儿，现在却有了巨大的改变，他会是你以后努力的目标吗？会。教练团里你最喜欢的是欧弟吗？是。撒谎。原因是因为他有才华，然后长得帅，然后又很善良。哎呦，欧弟想跟你飙舞。哎 ，music。
就是盖的，我跟你说，样样都 OK 耶，真的是。看过这么热的飙舞以后，我们有请 BB 快问快答时间，请问你是周笔畅，周笔畅本人没错吧？是。峰哥太激动了，用一句话证明你就是周笔畅。还要证明吗？好，这标志性的眼睛就是听下面那么热、热烈的反响就知道，给自己刚刚的表现打几分？八分吧。那对大舞团打几分？十分。哦，大舞团当中觉得技巧最棒的是谁？都蛮好的耶，他们很棒的一点，然后是每个人的不同特色，然后融合到一起，然后还可以这么和谐。哦。会不会觉得大舞团人太多，表演时自己会被淹没掉？不会啊，因为我在最上面。经过今天的合作，愿不愿意邀请大舞团在你的演唱会上合作呢？很愿意。你也有参加过比赛的经历，用一句话告诉大家如何让自己的优点更加突出。什么都不要想，就站在舞台上表现自己。现在很多年轻女生呢都非常喜欢男孩范儿的打扮。哎，你当时参加比赛的时候，爸爸妈妈反对过吗？有说过，但是还是顺其自然。用一句话来说服观众为你们投票。啊？拉票这件事情我最不会了，所以还是交给你们决定吧。我相信我们是最厉害的。好的，谢谢 BB， 谢谢 BB。接下来就到了投票时间，支持大舞团，请按一；支持女组团，请按二。哦。哇。大舞台的上涨速度估计是迄今之最哦，迄今为止最快的上涨票数，超过了200票了。哎，女子舞团也不错哦。好的，三二一，投票结束。大舞团获得的票数是210票，女子舞团获得票数是171票，恭喜大舞团。接下来是由我们的教练团来决定，针对这样一个结果，使不使用一票否决的机会呢？不使用，都不使用。好的，恭喜大舞团，恭喜大舞团 BB， 谢谢，谢谢 BB。接下来就有请左翼和品冠，品冠了，掌声有请。哇，这次我唱的是我以为这首歌，我应该怎么样把这首歌给表现好呢？去谈恋爱啊？我还没有这种感觉。你看着喜欢的女生什么样啊？我好像还没有一个喜欢女生都没看见。嗯，对对对，那就是青春期还没到呢，不着急。我青春期应该到了吧？会有什么症状呢？反正睡觉做梦就有症状，我就不跟你说了。然后这个关键是心理成熟的，等到你真的成长起来，你会失去很多友情，失去自己的，像你这种美貌，长到一定的年龄，你还会失去亲人，失去很多很多，生活中一定会被。经常被打两下，被生活揍两顿，所以你音乐是另外一个世界，是你心里的一块种老玉米也不长，种稻子也不长，只长花的那么一块地方。我自己也是一个父亲，我觉得你跟他讲你的想法，如果你想法是独立的想法，而不是别人教你的，我们都会尊重。我这次是和品冠老师合作，他是一个怎么样的人呢？品冠老师是一马来西亚人，对，除此之外就没有任何对他的信息了，因为我没见过。有那么好，你说会懂我的失落，不是靠宽容
能够解脱。我以为我出现的时候刚好你和他就说要分开，我以为你已对他不再企图，不纵容他再给你伤害。太过天真，以为奇迹会发生。大唱将之前，通常年轻人就会显得苍白，嗯，但是我觉得你还咬住了，虽然还是没能超越，但是在年轻人中间这已经非常不容易了。老师，我觉得他已经超越了，啊，超越了吗？哎，身高已经超越了。我今天的鞋子已经有稍微垫高一点，但是哇，还是没有，因为左翼太高了，太高了，太高了。嗯，我觉得因为很久没听左翼唱歌了哦，情感。成熟了很多，差不多要发个人专辑，我觉得。哦。左翼像这种用演歌的方式去演绎的时候，一定要再深情投入一些，好吗？好，谢谢杨老师。坐在黑沙发上的白马王子，与坐在白沙发里的黑色手袋，然后对着我在唱情歌，我都不知道我该选谁啊。左翼，你今天声音太完美了，而且你超龄的成熟，无比的自信。自从上个礼拜你爆发之后，你现在一路发，我真的觉得。你的前途真的是太不可限量了，而且我要讲，你今天晚上你完全征服了我，所以左翼，我今晚依然爱你 ，OK， I love you， 是老师，啊，我们的九零后评审团，没什么好说的，我们对左翼的粉丝团很惧怕，哇，非常的威力已经体现出来了。我们觉得左翼今晚表现非常好，而且那个白衣白裤很像白马王子，就有一个小小的疑问，就是为什么他老穿九分裤上台呢？因为普通的裤子，然后就是都是长款，但是我一穿就短了，然后所以说只能穿九分裤。好的，那接下来就到了左翼的快问快答时间。哎，快问快答，开始。在跟品冠老师合作以前，听过他的歌吗？听过。喜欢他的歌吗？喜欢。请至少唱三首他的歌。 Ready Go。 想见你，没有你，我找你找了好久，嗯，一个拿心来换的朋友，嗯，我以为我的温柔能给你整个宇宙，我以为我能全力填满你感情的缺口。请用五个词来形容品冠老师歌给你的感觉。沉稳大气，有唱功，
然后温柔能够打动人心。啊，希望无印良品重新合作在一起吗？希望无印良品再次合作， SHE 再次合作，两个团体同时开演唱会，你会去谁的？我当然会去无印良品。哎，那你不去 SHE 演唱会的理由是什么？因为你跟品冠老师比较熟啊。对对对对。那你觉得你跟品冠老师可以组成一个组合吗？想啊。品冠老师可以吗？好哎。好哎。如果是品冠老师邀请你跟他组合，你会退出 RTA 吗？其实我觉得这个不冲突啊，对不对？大家可以就是在一起合作。所以你是想品冠老师成为 RTA 新成员是吗？这次因为日程安排的问题，你跟品冠老师的排练好像只有20分钟，你会觉得这公平吗？其实品冠老师他也很忙，然后也非常累，能够百忙之中来参加我们向上吧少年，我觉得他是非常的辛苦的，然后我应该更多的准备让他多休息一些。对对对对，你真的很好。今天只唱了2遍这首《我以为》，你明白歌词的意思吗？我明白，就是说一个男的喜欢一个女的，但是这个女的喜欢就是另外一个男的，然后这个男的就是无论如何对他好，然后我一直在练绕口令吗？你到底说不说得清楚啊？就是一个男的喜欢一个女的，然后这个女的是喜欢另外一个男的，然后这男的虽然对她很温柔，但是这女的心里一直是想着另外一个男的。如果我和欧弟跟你组合唱歌，你会选谁？大家一起啊。那品冠老师怎么办？尽量一边，没关系。左翼不可以，不可以花心，只能选一个。我或者欧弟。我还是选择欧弟哥。哎呀，峰哥，其实峰哥唱歌比我好听耶。对 对, 对, 对，我怕峰哥唱得太好，然后我就没有存在的理由。你是这样想的吗？是的。哇，这个还是太会让峰哥唱一句嘛。总觉得有疼你的责任，让你做最心酸最自然的人。哎呀，何老师，哎呦，有哎，你真的应该跟他搭档。你猜一猜，一直超爱你的曲家瑞教练，更爱你还是更爱品冠哥？当然是更爱品冠哥，既然你这么问，肯定有理由。没有，刚刚明明是品冠哥对我唱情歌，可是我心里爱的是你啊。这个好像就是大致刚才歌词的意思，大致就是这首歌。所以我刚才说我很难选，我都不知道选谁，因为一个品冠对我唱，然后左右对我唱，哎，对我唱，我都不知道我选谁了，选不了。但是我说我今晚，所以我今晚依然爱你。如果今天品冠跟左翼同时掉进水里，你会救谁？他比较年轻，他还可以把我扶上来啊。但是他那么瘦，他扶不上来。你以为是高晓松老师啊？好，谢谢左翼，谢谢。那接下来就是品冠哥，请问您是品冠本人没有错吗？不是模仿达人吗？我不是五月天的冠佑，也不是胡夏，我是品冠。哇，你看过欧弟模仿吗？我看过太多他的模仿了。哇，那你觉得他模仿的好还是你模仿的好？当然是他，他会很多我不会的，比如说李宗盛我就不会了。李宗盛你也会啊？李宗盛，来，品冠老师，品冠哥。曾经真的以为人生就这样了，平时的心拒绝再有浪潮，斩了千次的情丝却断不了，百转牵着它将我围绕。周华健。有人问我你究竟是哪里好，这么多年的我还忘不了。好像哦，其实挺像的。徐老师有没有改变心意？你知道我们这种金牛座都是从一而终的，当然还是左翼啊。哎呀，如果左翼跟那个徐老师掉水里，我还是会救徐老师。哇，请你说一下左翼的三个优点。排练我以为这首歌的时候，我其实有问左翼你有没有失恋过。他说我没恋过。那因为我以为这首歌呢其实是需要很多情感在里头，但是我们在排练的时候我觉得没有什么听到他那个比较内心的感情，但是刚刚演出的时候我听到了，虽然他没有谈过恋爱，但是他的声音里面就让我有感动的感觉。哇，
那么在刚刚合作的歌曲当中呢，请品冠哥说出两个左翼可以提高的细节。他的声音其实比较偏中高音一点点，那在唱稍微中低一点的声音的时候，他其实要整个要放平稳一点，很专注很安静的唱这首歌。请用一句话来向观众拉拉票。你们一定要选左翼，因为他是有史以来我合作过，而且我看过最年轻然后最能够表达一首情歌的一个非常有潜力的歌手，所以你们一定要选左翼。哦，那么通过这次合作，有没有想请左翼当你的演唱会嘉宾呢？我非常非常的希望，因为接下来我会有内地的一些巡回的表演，如果有机会的话，我可以请你当我的代表来宾吗？哇，谢谢品冠哥，谢谢，又到了我们的咱们400人观众团投票的阶段。是的，如果您支持左翼，请按一；如果您支持女组团，请按二。看看谁的票数，票数已经开始，我们的俊雅已经上涨了，俊雅已经占了一整场了，哇！月色如海，我女组团还在上升，票数、越来越接近了，哇，接近了，反超，反超了，女组团反超，超了回来，左翼又反超。会不会再反超票数？左翼的票数到底能不能超过200票？女组团到底能不能赶上？还差9票，9票。我还有上升的空间吗？让我们倒数三个数，三、二、一。左翼获得的票数是195票，女组团获得的票数是185票，是一票否决权。这一次教练团又会不会动用呢？ No， 不使用。恭喜左翼，恭喜左翼，也谢谢品冠哥。这首歌我从来没有跟任何一个人合唱过，挺伤感的一首歌，那它需要一些历练。我没练过，所以我觉得蛮厉害的，我很喜欢左翼。品冠哥也是我想成为的男人的榜样。真的是有机会的话，真的很希望能够有这样的一个干儿子吧。其实我也想要当我干爹，但是我不知道我爸会不会生气。我爸爸非常乐意。我内地有一些巡回的演唱会的话，我真的很希望也能够邀他一起。谢谢。好的，欢迎回来，这里是由凉茶领导者加多宝冠名的向上吧少年。最后留在我们舞台上的依然是我们的女子舞团。是。那接下来到底该对他们有一个什么样的处置方式呢？我们决定请他们暂时休息一下，然后由替补席的随即晨替补回来。哇！随即晨重新回到了我们的舞台上，而这样就预示着我们的女子舞团要进入我们的替补席。是的，但是不要忘记，还是有机会重回七人梦之队的，只要努力，好不好？好好加油！加油！在这里呢，我们也要同样恭喜随即晨进入我们的七人梦之队的行列，期待着随即晨用他的摇滚给我们带来更加不一样的精彩。好的，感谢现场的所有观众朋友，也感谢电视机前的所有朋友，也感谢我们的冠名商加多宝，也感谢我们的伊利古利多对我们节目的大力支持，也感谢我们的嘉宾主持人兼评委老师欧弟老师一直来对我们的支持。下周同一时间，台湾少年踢馆赛，梦之队你们准备好了吗？我们的口号是鼓励我为中国，下周见，拜拜。特别激动，然后特别意外，做这个替补席时间久了也适应了，这突然间真的懵了。
女团一直也很努力，可能这一次失误也是挺意外的。然后我觉得自己也是私下一直也在努力吧，时刻准备着，终于等到了这个机会。只要有一次机会，我就是肯定把自己好的一面表达出来，脚踏实地，一步一步的往前走。但我希望能够飞翔。鼓励我，为中国向上了，少年。Are you ready to go？ 马上吧，上上吧。可以了吗？精神还是？鼓励我，为中国。